解说不太专业，声音有些猥琐，我的节操为你而调，只为您那销魂的小大家好，欢迎收看由罗德为您带来的坦克视频解说，是来自于斧头帮的2位基友啊。第一个我不认识，这个你们看字幕吧啊。然后这个他开的是59，然后另一个叫进击的牛软软兵长，我靠，这个名字简直是太有诗意了，他开的也是59啊。地图是迷雾小镇标准模式，我们在。右下角的顺点位，哎呀，这一来就又听到了这个非常诡异啊、非常坑爹、非常那什么的音乐，哎呀，好吧，非常诡异哈，哈哈，为什么今天这么兴奋啊？因为今天小兰娘娘来了啊，然后加声卡啊，然后他要去打比赛啊，但是呢，赞助商订的那个机票非常的坑爹，所以我就在他来之前啊，帮他把酒店全都订好了啊。哎呀，坑死！哎呀，哎，你们两个基友啊，这啊，好，这个叫战术性提臀，哎提臀引重击啊，对不对？你看啊，他身为一个基佬啊，一直看他的菊花，他一看啊，那边有个小鲜肉，这个他的大屌已经饥渴难耐。哎呀，话说这样下去，老夫后宫的妹纸已经要越来越多了啊！不得了，不得了啊！哎呀，这个距离实现后宫佳丽3000万的这个宏愿啊，已经是不远了。好，前面出现了对面的一支59啊，我们这旁边的这个基友迅速一下啊，怂到了山里面。哎呀，不要顶他！哎尼玛啊！到底上不上？你要小心对面的火炮！呀，灭！操！哎呀，这个疼啊！好，出来，搞他一发啊，扭一扭，好的，他打到石头了啊，那能再出来搞用？哎呦，后面还有111啊！先把前面这个崩子打的对，基友在崩起，哎呀，我操！哎，好，他可能是要想到后面来啊，接着把他给弄死啊！哎呀 ，APCR 就是非同凡响啊！王总111已经快被打得妈的不认得了。你身为一个重坦，居然打成了这个样子啊！现在咱们要在这边牵制住他们这个59，不能让59从这边过来牵制咱们。好的，这一发射了他一脸。哎呀，这个，好，我又不想推那谁了，让我想一想，算了。好咱们这个 APCR 这个上的就是打59是很容易穿啊。否则的话，这个59 AP 这个2个都是 AP 啊，互相干，那简直是
啊，一口血。我刚才看那个熟人啊，党卫军 SS 装甲那个啊，那好像是老夫群里面的一个家伙。哎呀，哎，你个二球啊，没打穿。这个，你不要挤啊，往这边走。我操！其实这时候应该咱们扛，这样挥根管子的话打他要容易。居然没打穿，这简直是不科学！不要的！哎呀，就疼啊！就摔一下。我靠！这你妹的！啊！敌方打断了我们的履带，我怕不会看上你了吧？进攻！这种时候不帮打奇怪。哎呀，我靠！这个干儿子系的装甲，这是不简单呀！不简单，就是目标被击中，要把人吓死了。目标消失，寻找下一个目标。跟小蓝娘娘在外面聊了很久，这个本身最近嗓子状态就不佳，所以说我得喝点水。我这个是用柠檬泡在蜂蜜当中泡了很久，然后捞出来泡的水。好，负100啊，走你！目标消失，寻找下一个目标。报复亲爹，人人有责啊！共建坑爹社会。目标锁定实现坑爹这个科学价值发展观。敌人完蛋了。对吧？社会怎么才能公平呢？共产共妻根本不管事儿关键得要共产共爹呀！对不对？这个你比如说马云是你爹好吧？这一本正经说胡话，这说的太那什么。哎呀，别！那天我看有人在微博上他发了个话题嘛，他说他今天看见了一个惨剧说有个女的呀，在公交车上让他的这个女儿，给车上的乘客背这个《弟子规》跟《女儿经》。然后他可能是那种属于那种自由民主人士嘛，他就觉得这种东西，其实就是属于那种基于过去的这种社会这种基于身份的一种压迫，一种层级服从，他就觉得这不爽嘛。然后马上有个人来，他要讽刺一下他说这个如果我要是有个女儿就从小教她让她大门不出二门不迈从小教她什么《弟子规》《女儿经》，15、16岁就把她嫁了在家相夫教子，千万不要受什么自由民主这一套的毒害。然后你们知道这个人说了之后，后面来了个人他说了个什么？他说你马毛太祖为毛不多活几年到时候直接灭了你个孙子。这太逗了！好了，弄死了！那他这个杀了好多人呢，7个人头，不得了这个最后给大家说一下，有需要制作视频的是可以通过 QQ 邮箱来联系到 QQ 邮箱是76785882，特可以点看。有微信的同学是记得一定要来关注一下我们的微信号。那么这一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再见。